那我是阿天，那伊甸骑士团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我的这个阿塔兰塔光光终于升到白色彩色、哦。那升上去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属性有很多的加成哦。那这一个界面呢，是在这个主角收藏纪念相簿这边。所以说呢，除了角色升阶会提升一些基本的属性、攻击、防御之外呢，在这个相簿这个地方还会有额外的这个属性加成哦，什么攻击比例啊、攻击速度。所以在这款游戏呢，这个升星升的越高，除了基本的这一个三种属性，应该是三种吧，攻击、防御跟生命的加成之外呢，还会在这个地方有额外的这个东西加成哦。譬如说，这三个是属于彩色嘛，对不对？它有加攻击比例、物理加伤、什么暴击减免。那阿塔兰塔的话是攻击比例、攻击速度跟暴击增幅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是红加的马可波罗，就少了一条属性嘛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是红色的呢，哦，又少了一条啊。如果说是金色的，譬如说这是金加的角色哦，真的，好像差不多嘛。好，那总而言之呢，就是升的越高哈，属性会加成越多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说这个活动哦。虽然说好像不大需要特别讲，但是还是提一下好了。就是我昨天在录啊，这周的活动有一个叫做藏宝迷宫哦。那藏宝迷宫其中有一个是你要抢到两次红包。那我有说这个条件不是很好达成，因为呢，红包这个东西是要有人氪金，它才会突然出现在这个地方。那它出现在这个地方呢，那个你如果说点了之后呢，如果你不是在好像一共大概只有十个名额吧，如果说你不是在十个名额内的话，你就会抢输。所以说呢，你要等到红包，就是要等到这个有人氪金，然后呢又要抢到，其实这是一个蛮困难的这个任务、哦、但是呢，在我应该是昨天吧，昨天录完之后呢，今天这个条件就变成的是好像是快速挂机三次吧。那这个就是基本的这个任务啊，这个一定可以解完哈、哦。所以我觉得，这个官方是有在调整的，有在做事。好，那就是给大家说明一下哈、哦。那另外说，有人问说，有关于游戏部分的问题啊，或是说什么 iOS 啊启动会有状况的话，建议大家去粉丝团问哦，因为我之前我碰到那个什么骑士不能推人的状况，我去粉丝团问小编，小编也有回应哦。好，那来看一下这个工会大厅。工会大厅的话，就是每天有两只 boss 嘛，一只是猫猫，一只是这个兽魔领主。那兽魔领主的话，就是工会活跃度到9000可以开启。那这个就是剑远镇的这个远古剑魂。那技能的话呢，我们看一下哈、哦，好像没有魅惑人哈、哦。那没关系哈，我们来看一下他的这个工会 boss 的造型。好，那我上的角色呢，其实整个是乱上哦，因为就是我应该最好的就是说让这个赫卡拉拼命喷，或是你要用光法也行，但是我这个主要的这个资源全部都给这个光公了，然后女王齁，应该说赫卡拉算是我的幽冥军团练得比较高的，所以我们就先这样打来看哦。那至于说主科的话，就是真上的角色。好，那我们就看看这个 boss 的这个动作。如果女仆是跟赫卡拉当然是更好啦，但没办法齁，因为那个就是我的光攻击力比较强啊。如果说我把光攻放下去的话，可能南丁格尔又会跑去跟这个马可波罗。boss 头上这个应该是主科的那个增伤的标记哦，就是我们的这个弱伤嘛。好，看一下这样子有多少个宝箱，一共是15个啊，好可惜哦，好像没有突破齁，没关系，等我的这个赫卡拉再高等一点，我再重新打。好，那影片就到这边，有谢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